我们现在已经装好三块模块，我们现在调整成型机中心，如果它的中心高度有偏差，我们就通过操作屏来调整下模架上下移动，使它的中心高一致。如果左右有偏差，我们就调节前后的丝杆来调节它的左右偏差。成型机左右移动，我们松那边紧这边，成型机就是往那边移。我们如果是松这边紧对面的，然后丝杆成型机就是往这边移动。我们现在已经是一个调整好的一个位置。我们现在前移成型机的过程中，我们水套和模块之间不能剐蹭。我们前移到水套后端与水套前端的距离相等位置，然后我们观察水套和模块四周间距要相同，前面相同，后面也是四周要相同。